张家界玩几天合适？带父母到张家界旅游该怎么安排游玩？这份适合家庭出游张家界旅游攻略推荐给大家，记得关注、点赞加收藏。第一天到达张家界，不管你什么时间、何种方式到达张家界，我们都有24小时接机送站管家式服务。安顿好后可自由活动，也可打卡市区的土家族的布达拉宫72骑楼或大庸古城。灯光璀璨的72骑楼汇集了全国各地的美食，让您大饱口福。第二天前往武陵源核心景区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，这里绿树成荫，是夏天避暑的不二之选。晚上入住武陵源，看魅力湘西或千古情表演，体验千年历史的土苗风俗风情。第三天，网红打卡景点天门山，坐索道直接到达天门山山顶，享受张家界城市空中花园的惬意时光。玻璃栈道、鬼谷栈道、爱情桥、空中云廊、天门洞、通天大道、上天梯、自动穿山扶梯全在这里。天门山游玩结束后，前往挂在瀑布上的千年古镇芙蓉镇、吊脚楼、石板街，各种老街小巷，让你流连忘返。晚上入住梦里水乡凤凰古城，小而浪漫的古城，能让来这里的人收获不一样的旅行体验。第四天，晨游凤凰古城，让您领略沈从文笔下静谧而幽静的小城风光。下午前往湘西古苗寨，走进苗乡做一回苗家人，在蓝门酒、长垄宴的歌声中结束愉快的行程。返程张家界后，我们将根据您的时间安排和返程交通送你至高铁站、汽车站、机场、火车站。如果行动不便或不想爬山要少走路，可以吗？完全可以的，这些景点都不需要爬山的。景区有各种索道、观光小火车、电梯、观光电瓶车、扶梯，可以节省体力。年龄大的老人也可以畅游各个景点，省时、省心、省力就是要花钱。重点来了，想省钱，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全程徒步可以吗？可以的，关注并戳我们了解具体路线。我是张家界导游幺妹哥，关注我，获取更多张家界旅游攻略。